山陀儿台风减弱，变成了热带型低气压。不过昨天登陆的时候，为南台湾带来了狂风暴雨，画面也陆续曝光。高雄店家呢有招牌疑似不敌强风被吹落，重击下电线冒火，还有大楼住户体验了摇滚区，风雨当中急架水闸门抢救车道。同样抢救作战的还有一名超商的店员，忙着追回被狂风吹到马路上的吉祥物。屏东则是有这个社区大楼电信基地台整座被吹垮，从8楼砸到了1楼。哇哇哇哇！惊呼声感受不对劲，下面庞然大物往下砸。黄色巨型铁塔冲天而降。什么？我们的那个什么死定了，完蛋了！民众吓到结巴，但惊吓还没结束，又一次轰然巨响，小孩被吓哭。基地台的基座砸下来的竟是电信基地台，电线扯毁外露，8楼直坠掉1楼中庭。我当时吓到，又神无主吧。对面也中呢哈。打开阳台，住户秒变受灾户，还有好几户窗框变形。社区基地台疑似不敌强风被吹垮，山图尔威力转往高雄。不会啊！上马！招牌也难挡，吹飞还电线走火。风强雨骤，有大楼住户集体架水闸门，抢救车道大作战，真的是体验山陀儿摇滚区。另外，这名超商店员 AAA 吉祥物上演大逃亡，店员冒风雨拖啊拉，把同伴救回来。网友夸这名店员有情有义，好敬业，敲碗老板帮加薪。南台湾感受台风震撼威力。记者综合报道。